沈腾最好的影视作品是夏洛特烦恼。确定真是这个？自我感觉这部是最棒的。你管呢？说哪个不都伤其他几位导演吗？哎呀，我这就是嗨脱口而出。哎呀，你看我多不懂事儿！我哎呀，再问我一遍，再问我一遍。沈腾最好的影视作品是李。你再问我一遍。算了吧，算了。